我目测，我最近就要算1啊吼，现场目测差不多有1000人。可能后壁搁较济我无看到吼，迄行仔尾遐我看袂到啊。若是有夜白仔的吼，爱记夜好管我较看会到，好不好？好，大家现在在等谁？好，让我们掌声有请许富凯为我们演唱《爱情》。王建伟老师的作品《爱情的歌》，来咱唱歌做伙唱哦。祝福我唱这条歌。爱情的力量，写出来有时也会变英雄。爱情的力量，英雄也会为情来悲伤，为情来悲伤，为情来幻想。不但前途受影响，让人啥你无用，啥人无理想，啥人无苦衷。痛苦在心中，提出勇气，搁再唱。爱情的力量，写出来有时也会变英雄。爱情的力量，英雄也会为情来悲伤，为情来悲伤，为情来幻想。不但前途受影响，让人笑你无用，啥人无理想，啥人无苦衷。遇到痛苦在心中，提出勇气，搁再唱。为情来幻想，不但前途受影响，让人笑你无用。啥人无理想，啥人无苦衷，遇到痛苦在心中，提出勇气，搁再唱。好了啦，谢谢，谢谢。真欢喜来到恁遐，会当跟大家见面，嘛真欢喜，会当来到王静文老师的厝，对不对？是啊，来到唱伊的歌。对我来讲呢，我自细汉开始学唱歌，阮爸爸呢，以早就爱我学这个台语歌曲。尤其是王静文老师的歌，我会记迄时阵，很多唱《爱情的力量》啦，搁有有一条足可怜的，叫嫁唔着人。我本来想讲要选这条，毋过今仔日这气氛唱这条歌，假是嘛袂啥适合。毋过对我来讲拢是好歌，你有想要听无？我是要安排这首歌啦。要唱嘛唱袂出来，要哭嘛哭无目屎，是你晓向来变卦，怎因讲我无心肝？做一首哦，是你心。
这么现在后摆我无机会通来。最后要来唱第二首歌，卡声也是你一人，谢谢。谢谢我的粉丝，谢谢。路中饮了一杯酒，千杯嘛袂解忧愁。明知唔通好做伙，为怎你一个对我痴个？为怎样我却是是你一个？为何关键爱离开？为何你甲我停了千回啊？停了千回袂解释。一定会跟人成关调话票我知道。路中饮了一杯酒，千杯嘛袂解忧愁。明知唔通好做伙，为怎你一个偏偏为我痴个？为怎样我却是是你一个？为何关键爱离开？为何你甲我停了千回啊？停了千回袂解释。后壁朋友你好。其实不用，没关系，真的。这么厉害，不用喝水。哦，不用，真的，对，很开心。我们今天有大挑战吗？今天有什么挑战？哎呦，来，不可来，咱今晚吼，来，我对我行，来，粉丝等一下，那先举手，袂使徛起来哦，徛我随架起来哦，徛起来，我随布地扛袂走哦，袂使徛起来哦，我们往下走，这边，要那个相机拿好哦，机会就一次哦，谢谢大家，谢谢。我们先在这边，好，我们来这边合照。来，合照小天使。我交给你嘛。先，伊帮我翕，长官等下。好。来，请跟粉丝合照，牌子要举高哦。好，来，粉丝就给那个李佳好，好，来。来，可以举一下手哦。现场好，那边。对啊，我没光是不是？来，好，来，牌子要举高哦。好，
哈。拍谁，谢谢。哎，换了傅凯有没有开心？啊，还有哪边还没有拍到的？还有哪边？有哪边？哪边？来，傅凯这边。来，加，哎，然后我们面向粉丝，啊，小妹提尾金毛，来，长官帮我往前移动，长官，这两位，来合照，合照小天使帮我们拍一下哦，活动记录，谢谢，阿北别手哦，活动记录来帮我拍一下哦，来，我们看正中间，前面的灯太亮了，歌舞站，今天的活动歌舞站。舞台灯。好，来，今天的活动赞不赞？赞。哎呀，那差不多。好，看到哪边？来，右手边，我们右手边的粉丝，来，赞不赞？赞。 1、2、3，那我们左手边的粉丝，今天的活动棒不棒？很棒。好，跟我到位，来，中过来几丢，来，1、2、3，赞不赞？小凯很赞。好，谢谢长官，谢谢副凯，谢谢，让我们往台上。好，来，小心吗？太厉害了！我真的先谢谢现场所有的朋友们，我的粉丝，因为今天天气呢稍微比较热一点，然后呢，天公午早一点的来啦，也要帮人白衣啊去拍摄，刚才你打给谢谢。我今天来的时阵，夸张的，迄头前拢有帐篷。帐篷。长阿就来咧。你个皮的啊，是不是？所以花花我较硬甲你带到大家看去上。谢谢。这一定要合照的。对，而且来到我们吴金环老师的古厝吧，古厝，没错。刚看到大家，我刚刚是一个很好的代志，尤其吴金环老师对我们来讲，伊的歌这么多年啊，同款跟汉聊好听，拢无什么改变。我嘛希望会当现场老少年的朋友，会当加听这个老歌是一件真好的代志。你刚会当在台上大合唱。对啊，是啊。我们下次来发起这个活动。真的而且我相信这整个朋友应该拢会晓唱吴金环老师的歌，对不对？应该拢会晓啦吼，敢会晓。你讲没？我看到的是应该是啦，都会啦，应该都会。那明年吼，一定搁较侪人，然后明年来加大合唱。希望明年我搁有这个机会，当来跟我加 ，OK 吗？我的经纪人先帮我把档期留下来。开起来，现场有报告。然后重点呢，也要给我们文化部还有所有我们现场的工作人员承办单位一个热情的掌声加尖叫声，很辛苦。然后给鬼鬼的掌声好不好？谢谢。那我们再给我们傅凯来一个热烈的掌声加尖叫。你怎么叫我要啉水哦？唔免啦。我以前咧啉做水水啊，我想讲无法度放尿，就安尼来流光咯。新陈代谢啊！对，带来的下一首歌曲，刚刚唱了2首老师的歌，接下来呢，我想说我准备一首我自己。不会是新歌吧？新歌我最近帮一个电影叫做《我和我的赛车老爸》电影主题曲。那这一首歌，我想说，想讲来到台南吗？台南。吹着南风。对，所以这首叫做《南风散》，大家谢谢。那我们掌声有请。谢谢。好，不要叫了，等一下我没办法进歌。别叫，等下伊有听过应该很清。回来到头仔远，爱阮乎你时时车车陪伴，有熟悉的香气，有甜蜜的温存的红豆汤，有遐多天天去无回，是谁？
唱这首歌这两天有发生一寡代志伫运动，嘛希望讲我用这首歌甲无好的代志拢找我走，嘛希望大家各位朋友会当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帮忙先，谢谢。久一点这样。好，谢谢傅凯带来精彩的演出，大家看开不开